邻居趁我妈睡着时，将我的弟弟调包，又将另一个婴儿塞回襁褓。他自以为计划天衣无缝，殊不知被角落里的我尽收眼底。18年后，那个烂赌鬼的儿子闯进了顾家。妈，我才是你们的亲生儿子。那个每天只知道在菜市场杀鱼的顾泽是假的，你们的拆迁款应该是我的。我看着他哭得狼狈凄惨，忍不住笑了。其实就在当晚，我已经亲手把我的弟弟换回来了。哥、爸妈，定了，红头文件终于下来了。什么定了？瞧你这满头大汗的，今天鱼摊这么早就收了。拆迁，咱们这片城中村的拆迁公告，今天下午正式贴在村口了。咱们家这栋3层带院子老楼，能分足足8套商品房，外加5000万现金补偿。小泽，你可别拿你爸寻开心，5000万，把咱们一家4口剥皮拆骨卖了，也不值这么多钱啊！千真万确，街坊邻居现在全疯了，王大妈他们都在村口放鞭炮呢。爸妈，咱们家终于熬出头了，以后爸妈不用手破小卖部了，我哥也不用天天去工地上吃灰受累了。其实这所谓的红头文件，早在1个星期前就在我那张价值100万的红木办公桌上签批下发了。在他们眼里，我只是个每月按时交5000块钱生活费的小工头，但他们并不知道，这次全资吞并开发整个城中村的幕后资方，正是我一手创立的千亿帝国顶峰地产。这点拆迁款对我只是账面上的零头，我一直隐瞒身份，继续扮演普通大哥，只是不想用金钱的重量去打破这份难得的纯粹的人间烟火气。今天咱们必须吃顿好的，我把这2条鱼清蒸了，给爸妈好好补补身子。好，咱们小泽以后再也不用凌晨去水产市场受冻了。妈拿到钱，第一件事就是给你买辆好车，再给你讨个城里的好媳妇儿。一切都美好的恰到好处。这谁啊？门铃就在旁边不按，怎么跟催命似的砸门？他这是干什么？天宇，你这是干什么？快起来说话！我不起来，妈，我不能起来啊！他顾泽是个冒牌货，是个占据了我整整18年人生的假货，我才是你们10月怀胎亲生的小儿子啊！你在这胡说八道些什么？是不是你那赌鬼爹又欠了高利贷，逼你来我们家借钱演戏？我没有开玩笑，我说的每一个字都是真的。你们看，这是18年前市中心医院妇产科的出生证明。当年我那个丧尽天良的赌鬼爹，就是看中了你们家条件比我们家好，趁着顾阿姨睡着，偷偷把我和顾泽调换了。调换？我和他就是想让自己的亲生儿子过好日子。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就凭一张破纸，你就敢跑到我家来认亲？爸，我真的是你们的亲生儿子啊！你们看看我身上这些被打出来的淤青啊！赵大强那个畜生，他心里跟明镜似的，他知道我根本不是他的亲生儿子，所以他每次赌输了钱，每次喝醉了酒，就拿皮带往我身上打，甚至大冬天把我扒光了关在漏风的地下室里。我这18年连一顿饱饭都没有吃过，每天就像条野狗一样在泥地里苟延残喘。而他顾泽一个鸠占巢穴的野种，在你们的庇护下有学上有新衣服穿，着马上还要分5000万的拆迁款，凭什么把我的人生还给我啊？我真的是假的。造孽呀！这到底是造了什么孽呀？我们顾家怎么会遇上这种事？爸妈，我知道这18年的感情让你们很难接受事实，但血浓于水，这是改变不了的真相。上个星期，叔叔您在院子里摇椅上睡午觉的时候，我偷偷拔了您的一根带毛囊的白头发，然后我花光了自己这几年捡破烂攒下的所有积蓄，去市里最权威的3甲医院做了这份加习的 DNA 亲子鉴定报告。你们如果不信，可以自己看最后的结果。竟然是真的，这竟然是真的！我的好儿子啊，是我们对不起你，妈！既然事情已经查清楚了，我才是真正的顾家少爷。你这个冒牌货还站在这里干什么？现在家里拆迁了，这8套房和5000万全都是我顾天宇的，你赶紧给我脱下我们家的衣服，滚出去！天宇。小泽他也是无辜的，这都是赵大强那个畜生造的孽。妈，您到现在还护着他，他多在这个家里待1秒，我的心就在滴血。如果你们舍不得他，那我走，就该被赵大强打死在外面。别走，天宇，你别下马。小泽，你也看到了，天宇他受了太多的苦，受不得刺激。这5000万确实应该是他的，你先回房间去吧，这事儿以后再说。好，我知道了，我不占你们顾家的便宜。站住！
造假的技术很拙劣，章的边缘甚至有些模糊。这种花2万块钱买通无良医生搞出来的假报告，简直像小孩子的涂鸦一样可笑。当年赵大强半夜抱进顾家的那个婴儿，当天晚上就被只有6岁的我悄悄换回了。现在站在这里的赵天宇，就是如假包换那烂赌鬼的种。我没有当场拆穿，如果现在就揭开谜底，最多之间关10天半个月就放出来了。感动我顾渊家人的不易，我要他牢底坐穿。既然市医院的亲子鉴定都出来了，那说明天宇确实是咱们顾家的血脉。哥，既然是亲生的，在外面流落了18年，受了这么多苦，那就先在家里踏踏实实住下吧。不管怎么说，咱们一家人总算是团聚了。谢谢大哥，谢谢大哥认我。不客气，好好享受你这偷来的甄少爷剧本吧。因为接下来每一天，我都会用最残忍的手段，将你一点点逼向无间地狱。原来我已经成了局外人。这间房必须是我的。天宇，怎么了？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妈，这房间真好，有窗户，有软床，还能闻到阳光的味道。我以前在赵家只能睡在没有灯的地下室里，一下雨，脏水就会倒灌进来。我好怕黑，我不要回地下室，我不要。不回不回，这里是你的家，没人敢再打你。他已经心疼了，可是这间房是顾泽哥哥的，我在客厅打个地捂就行。虽然睡地上疼，但我能忍的。瞎说什么？你是妈10月怀胎掉下来的肉，是顾家名正言顺的少爷。他还是说出口了。小泽，你先委屈几天。天宇受不了黑，你那间房朝南，阳光好。最里面的储物连窗都没有。你搬到最里面那个储物间，先凑合一下。好，我搬。连算走一点痕迹，都像是在打扰他们。第一步成了，8套房和5000万，都快到手了。这里不是给人住的地方，既然我是假的，就干干净净的离开。去哪儿？哥，我不属于这里了。那个房间是他的，这个家也是他的。该被赶出去的不是他，我还留在这里干什么？碍他们的眼吗？顾泽，你给我听楚了，18年前你进顾家那刻起，你就是我顾渊的弟弟。可是亲子鉴定，一张破纸能证明什么？你手上每一道疤都是你对这个家流过的血。有条疯狗跑进家里抢食，你还打算自己让位？委屈吗？委屈，委屈就给我憋着，让子弹飞一会儿。他想演戏，咱们就给他搭个戏台。赵天宇，你挑错人了。顾总，深夜致电，请问有什么紧急指示？林秘书，3件事，立刻去办。第一，查市中医院今天出的 DNA 鉴定，把盖章医生收黑钱的记录和通话录音全给我揪出来。第二，派最精锐的安保人员，带上隐形监听和夜视摄像设备，24小时盯住赵大强，他去了哪儿，见了谁，说了什么，每一句我都要清清楚楚。第三，通知法务部和顶级红圈所律师团队待命，准备一套涉及金额5000万的诈骗与侵占财产起诉预案，我要随时能把那条疯楼钉进审判席。明白，顾总。顶峰情报网与法务部即刻启动，需要现在对赵天宇采取控制吗？不，猎物才刚刚咬钩，怎么能急着收网呢？我要看着他亲手把绳索套进自己脖子里。赵天宇，好戏才刚刚开场。妈，这床太硬了，我一躺下就像又回到地下室。买，妈给你买。原来这么容易。爸，我在赵家的时候连手机都没摸过，现在出门买瓶水都不方便。这孩子亏欠太多了。妈，这家里怎么一股子死鱼腥味啊？这些破烂挂在这里，把我的空气都弄脏了。好好好，买，妈今天就带你去买。衣服也该换成像样的了。这也太贵了。天宇啊，这太贵了，妈手里现钱不多，要不咱们先买2件普通的凑合一下。没钱？我看你们就是不想给我花钱。亲生儿子在外面受了18年的罪，你们连几万块都舍不得补偿我，那我走好了，就当我从来没回来过。别走，天宇，你别走，
妈给你拿。妈手里还有一张20万的定期存单，本来是打算给顾泽以后在城里付首付用的。20万，谢谢妈，我就知道妈是最疼我的。20万就这么没了。 20万被他一下午挥霍一空。该去进货了。18000，够我起早贪黑干3个月。原来血汗在血缘面前这么轻。这几天我用包工头结工程款做借口，早出晚归。赵家父子的网已经收紧，真正的恶魔也快按不住了。顾老头，你今天不给我个说法，老娘就死在你们家门口！来了。大家伙都来看看啊，这顾家丧尽天良啊！我家辛辛苦苦养了18年的好儿子，他们说认回去就认回去，你们马上拿5000万拆迁款，拍拍屁股住豪宅，留老娘喝西北风，门儿都没有！王翠花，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当年明明是赵大强偷换了孩子，害得天宇受了18年的罪，我不报警抓你们，就算便宜你们了。你报警啊！你去报啊！18年前的事儿有证据吗？谁看见了？我还说是你们当年嫌儿子不好故意换的呢。没有100万抚养费，这事儿没完！人越多，他越兴奋。今天不给钱，我就天天去拆迁办闹，去居委会闹。我看你们这5000万还能不能拿得安稳？100万，你这简直是敲诈！我们哪里去弄100万给你？妈，我怕我不要跟他回去，他以前老是用针扎我。这一眼太熟了，一个掏空顾家，一个从外面讹钱，母子双活。怕了就好，不给钱是吧？那我今天就让你们这屋子不得安生！顾渊，我警告你，打人可是犯法的。王翠花，当年赵大强换孩子的时候，你就在旁边把风吧？他怎么会知道？这几天你们一家3口算计顾家拆迁款，真以为没人知道？带着你的那张嘴，滚出我的院子！再敢踏进半步，我保证你会后悔一辈子。他到底知道多少？果然，顾总，调查有结果了，市中心医院那个开具 DNA 鉴定报告的医生叫刘波。我们的人查到，3天前刘波账户里有一笔2万块钱的异常转账。转账人是谁？是一个叫赵天云的实名账户。自己把尾巴递上来了。另外，我们提取到了刘波电脑里的原始数据，找到了那份伪造鉴定底稿，需要现在将证据提交警方实施抓捕吗？不急，2万块钱的造假，顶多关他几天。我要的是他最得意时被一巴掌扇下地狱，继续给我盯死赵大强和王翠花。他们见了谁，说了什么，一个字都别漏。另外，安排几个靠得住的人，明天去海鲜市场，在顾泽摊位附近埋伏好。猎物既然觉得在家里吃不饱，很快就会把毒牙伸向外面了。清晨5点，城深水海鲜批发市场，冬日寒风混着海腥味和污水味，像刀子一样刮在人脸上。再冷也得干。小顾啊，今天这批鲈鱼不错，活蹦乱跳的。你小子这2天怎么了？眼底全是红血丝，家里出事了？没事儿，王叔，昨晚没睡好。怎么可能没事？只要一闭上眼，都是他们抱着赵天宇痛哭的样子，还有那种眼神。我像个偷了别人生的小偷。
哟，大家伙儿快来看看啊！这就是那个偷了我18年富贵人生的贾少爷。他怎么会来这里？看看他现在这副穷酸样，浑身上下一股子死鱼味儿。天宇，你来这里干什么？我来看看我的手下败将是怎么在泥水里挣扎的啊！这水真脏，你这贱命就是贱命。忍住！宇哥，这冒牌货也太土了吧！人家宇哥现在是顾家少爷，你还赖着干嘛？我想打人，可我不能。说完了吗？说完就请你们离开，我还要做生意。还敢装硬气气？你干什么？这都是进货钱。我替我爸妈教训你这个不要脸的假货！家里的8套房和5000万全都是我的，你休想分走1毛钱！够了，你别太过分了！我的衣服，你敢推我？你们还愣着干嘛？给我打！不能连累别人。让你再挡我的路！杀人了，出人命了！今天就是给你个警告，今天晚上就给我滚出顾家，否则下次砸的就不是你的肩膀。我还能去哪儿？赵天宇绝对想不到，每一个动作，每一句恶毒的话都被注了下来。目标人物已离开，受害者受锐器划伤及钝器击打，证据链完整。目标人物已离开，视频与音频均已同步备份。很好，录像保存好，上传到集团 S 级加密云端，同步发送给法务部张律师。故意寻衅滋事，结伙斗殴，故意毁坏财物，持械故意伤害他人身体。原本你只是伪造文件诈骗，现在可是把刑事犯罪的罪名一条一条给自己焊死了。顾泽受的这一身伤，我会让他连本带利还回来。别急，这只是开胃菜，好戏还在后头。等钱下来，天宇总该有个像样的家。妈，爸，救命啊！杀人了！妈，救我！他要杀我！他要杀我！天宇，你这是怎么了？我的老天爷！谁欺负你了？你不是去市中心逛街了吗？是顾泽，是顾泽要杀我！那一刻，他们甚至没有怀疑。我今天路过南边海鲜市场，就想着去看看顾泽哥哥，我还想买点好海鲜回来孝敬你们，就好心跟他打招呼。这孩子都吓成这样了。你慢慢说，到底怎么回事？他一看到我穿了新衣服，突然就发疯了。他说我算个什么东西，就算回来了，也休想拿到家里1分钱。他还说，只要他在这个家里1天，我就永远是个外人。他竟然惦记这笔钱，结果他居然直接掀翻鱼盆，他抄起案板上那把鲨鱼刀，就朝我头砍过来啊！什么？妈，要不是我跑得快，我现在已经被他砍死了。妈，我好怕，我不争了，你们让我走吧。反了他了，占了咱们家18年的便宜，现在还要拿刀杀我的亲生儿子。小泽平时那么老实，怎么能做出这种事啊？成了，这是养不熟的白眼狼。回家，先处理伤口。
妈，我回来了。你这个畜生，你还敢回来？爸，别叫我爸，我没有你这种心肠歹毒的儿子。没有我这种儿子，天宇流落在外，吃了18年的苦，你占了他18年的福气。我明白了，我没有拿刀。妈，是他带人砸我的摊子，是他用铁秤砣砸伤了我。你还在狡辩？解释啊，越解释越像狡辩。只要他信我一句。小泽，你太让妈失望了，你怎么能这么恶毒呢？原来18年也抵不过一句血缘。我为了这个家，可以把手泡在冰水里1天，可以为了省几块钱公交费，推货走10几里路。可这一切，抵不过几句漏洞百出的谎言。好，我懂了，不用解释了。这个家已经没有我的位置了。我的东西原来这么少。也好，走得干净。这18年，谢谢你们的养育之恩。我顾泽这条命，是我欠你们的。我已经买了今天下午去南方的绿皮火车硬座，这里的东西我一件都不拿。那5000万拆迁款我1分不要。从今往后，我顾泽净身出户，跟顾家再无半点瓜葛。成了，终于滚了。这辈子不会再回来碍你们的眼了。8套房，5000万，都是我的了。我让你走了吗？阿渊，你回来的正好，你看看你这个好弟弟干的好事。他为了那5000万，居然跑到菜市场拿刀要杀天宇。又是这句话。是啊，阿渊，让他走吧，他留在这个家里，天宇连觉都睡不安稳。他们竟然真的一眼都没看他的伤。冷静，现在还不是撕碎他们的时候。2000多公里，硬座单程，净身出户，买硬座滚蛋！顾泽，你今年18岁，不是8岁。我不是想逃，我只是没地方留。被人泼了一盆脏水，连个屁都不敢放，就想着像条丧家之犬一样夹着尾巴逃跑。哥，我解释了，他们不信。我不是顾家的种，我不走，留在这里让人恶心吗？放你妈的屁！只要我顾渊还站在这里喘气，你顾泽就永远是我顾家的二少爷。顾家的二少爷。逃跑这条路先断了。阿渊，你这是干什么？你疯了不成？他为什么看我？他知道什么？爸妈，你们说顾泽拿半米长的刀去砍他，你想干什么？大哥，我说的都是真的，我衣服上的泥就是证据。是吗？既然是半米长的刀追着你砍，你只是摔了一跤，沾了点泥，你这身1万多块钱的羽绒服上，竟然连个被刀尖挑破的线头都没有。反观顾泽，他一个提刀杀人的凶手，不仅浑身被钝器砸伤，还被锐器划得满身是血。他怎么知道？他是不是都看见了？赵天宇，你是觉得你大哥我瞎了，还是觉得警察都是脑干缺失的白痴？你别吓唬天宇。果然，还是他。也许是天宇跑得快，小泽自己不小心摔在玻璃上划伤的呢。不管怎么说，他容不下天宇是事实。够了，爸，我不想跟你们争辩谁对谁错。我今天把话放在这里。顾泽，你现在去换一件干净衣服，我带你去市中心医院缝针。阿渊，你这是要为了一个外人跟你的亲生跟你的亲弟弟作对吗？不是外人，他是我顾渊护了18年的弟弟。他竟敢坏我的好事！顾
顾渊，你竟敢坏我的好事！只要他一天不松口，顾泽就一天滚不出去。家里赶不走你，那就让外面的人来赶。标题一定要惨，一定要让所有人站在我这边。我要让你在这个社会上彻底没有立足之地。顾泽，这次我看顾渊怎么护得住你。赵天宇，这笔账我记下了。哥，你刚才不该为了我跟爸妈吵架的。闭嘴，穿上衣服，跟我去医院。赵天宇，你的耐心应该已经耗尽了吧？去吧，去把事情闹到全网皆知。我顾渊布下的这盘死局，就缺一个引爆全网的导火索了。大爆款，这绝对是今年最大的爆款！家人们，家人们！直播间里的10万兄弟姐妹们，我正义哥今天来到了咱们市南区的城中村。我身后的这个瘦弱可怜的男孩，就是我昨晚在预告里给大家讲的被恶意调包18年、受尽虐待的真少爷天宇。18年啊，家人们，他睡了18年的地下室，吃的是发霉的剩饭。而那个霸占了他位置的假少爷顾泽呢，现在不仅赖家里不走，企图谋夺那即将发下来的5000万拆迁巨款。甚至在昨天还丧心病狂的在菜市场拿刀追杀天宇。今天我正义哥就要替天行道，带大家去撕下那个假少爷的虚伪面具，帮真少爷讨回一个公道。顾泽，你这个躲在阴暗角落里的老鼠，你给我滚出来！你们是谁呀？为什么闯进我们家？爸妈，正义哥是网上的大好人，他是听说了顾泽哥哥昨天要拿刀杀我，特意来保护我的。我怕顾泽哥哥再发疯，我真的好怕。你们就是顾家的父母吧？天宇是你们10月怀胎的亲生儿子，他差点被人砍死。你们作为父母不仅不报警，还把那个杀人凶手藏在家里，你们这是在包庇犯罪，你们的良心过得去吗？哎呦，我的天老爷呀，我那可怜的儿子啊！我们家虽然穷，但也不能眼睁睁看着他被那个假货欺负死啊！顾家老头，你们今天必须把那个叫顾泽的交出来，让他给我们天宇下跪道歉，让他滚出这里！我们没有包庇小泽他就在那个屋里，我们也不想的，是他大哥不让他走啊！家人们听到了吗？那个缩头乌龟躲在里面，兄弟们跟我冲！今天必须让他曝光在阳光下。顾泽，滚出来面对广大网友的审判！哟，这不是我们的太子爷顾泽吗？看着挺老实一个人，心肠怎么这么歹毒？霸占了天宇18年的位置，现在还想杀人灭口？你手上的绷带是自己不小心弄伤的吧？苦肉计演得不错啊！长得就一副小人得志的样，居然还装可怜，你找他们斗水吧！这绝对是为了5000万拆迁款，建议直接是人肉他，让他社会性死亡。鲨鱼佬就该一辈子在臭水沟里杀鱼，滚出顾家！我没有杀人，也没有拿刀，还敢狡辩？天宇衣服上的泥，还有天宇母亲的证词，难道都是假的吗？你不仅贪婪，而且毫无廉耻！今天我就代表网友，要求你立刻、马上滚出这栋原本就不属于你的房子！我赢了，在舆论这把无形的屠刀下，顾泽绝对没有任何翻身的可能。
顾总，公关部刚才监控到，这个叫正义哥的直播间热度正在呈指数级爆炸。顾泽先生的个人信息、手机号，甚至连他进货的海鲜市场摊位号，都已经被网民全部人肉出来了。我们集团的技术部已经随时待命，只需要您一句话，30秒内，我们就能彻底黑掉这个直播间，封杀刘正的所有账号，并全网清除顾泽先生的个人信息。封杀？为什么要封杀？不仅不许封号，告诉公关部，给我往死里砸钱。去买热搜，去买流量，去把这段直播视频推送到每一个短视频平台的最首页。我要让这个正义哥的直播间在半个小时内突破1000万人同时在线观看。是，顾总。那顾泽先生那边，通知安保部，派人把顾家老宅围起来，不许任何狂热粉丝靠近半步，确保我父母和顾泽的绝对人身安全。除此之外，任何人不得干涉直播，捧得越高，摔得越碎。赵天宇以为他手里握着舆论的屠刀，就能把我弟弟千刀万剐，但他不知道，这把刀其实是我亲自递给他的。爬吧，尽情地往上爬吧，等你站在全网几千万人的目光焦点之下，自以为已经把5000万装进口袋的那一刻，我会让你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降维打击，什么叫做深渊。网络暴力的反噬比任何人想象的都要来得猛烈和恐怖。仅仅在正义哥那场1000万级别的狂欢直播结束后的第2天，顾家老宅就彻底沦为了人间地狱。滚出城中村，包庇杀人犯的不要脸一家！就这么拖过来，就要为大好朝着的脑袋都砸烂了。而那个风暴中心的顾泽，这2天一直把自己锁在那个连窗户都没有的没有回座的储物间里，除了我每天晚上趁着外面安静时，硬塞进去1瓶水和2个冷馒头，他几乎滴水未进。这外面闹得沸沸扬扬，那些砸玻璃的人却仿佛长了眼睛似的，对赵天宇秋毫无犯。爸妈，你们没事吧？天宇啊，这日子没法过了，我们顾家到底是造了什么孽啊？妈，对不起，都是我不好，是我连累了你们。爸妈，这是我特意花钱从市里请来的陈律师，他是个大律师，专门处理这种网络纠纷的。我实在不忍心看你们被网暴折磨了。陈律师说，他有办法平息网上的怒火。律师同志，求求你救救我们一家吧！那些网民扬言要放火烧了我们的房子啊！唉，顾老先生、顾老太太，现在网上的舆论之所以这么大，核心矛盾点在哪儿？在于广大网友认为，你们不仅偏袒一个毫无血缘关系的假少爷，并且这个假少爷还企图霸占原本属于真少爷的5000万拆迁巨款和8套房产。只要这笔财产的名分一天不确定，网友就会认定顾泽是在图谋家产。你们现在唯一能平息众怒，让你们家恢复平静的办法，就是立刻进行财产切割。切割？怎么切割？很简单，这是一份具有绝对法律效力的转让协议。只要你们二老在这里签个字，把这栋老宅的产权，以及拆迁办即将下发的8套房和5000万现金的权益，全部提前转移，公证到赵天宇，顾天宇先生的名下。一旦签了字，天宇就是这笔巨款唯一合法的继承人。到时候我们在网上一公布这份协议，网友们一看，哦，原来贾少爷1分钱都拿不到，真少爷已经拿回了一切，这热度自然就散了，谁还来砸你们家的玻璃？爸，你要是不愿意就算了。我知道，在您心里，我这个满身伤疤的亲生儿子，还是比不上那个从小养尊处优的顾泽。大不了我今晚就去跳河，用我的死去给网友一个交代，去换你们的清静。别，天宇，你别做傻事。
老顾，你赶紧签，钱重要还是命重要？就算5000万全给天宇，那也是咱们欠他的。你难道真想看着他去死，看着咱们这个家被网暴的人给砸烂吗？成了，到手了，全都是我的。父老先明智，不过光签字还不行。这份协议涉及到拆迁安置的重大权益变更，必须要今天下午2位老人亲自带着天宇去市房纲局和拆迁办的高级 VIP 中心做个系统的网签过户备案。只要系统一录入，这事儿就算彻底定死了。好，我们下午就去。天真的让人好笑。顾总，请指示。赵天宇刚才在我家伙同了一个不知名的黑律师，通过恐吓和欺诈的手段，逼迫我父母签下了一份价值5000万的资产无偿赠与协议。顾总，需要我们立刻申请法院介入，冻结这份非法协议吗？金额高达5000万，这已经构成了加重的程度大的推。为什么要冻结？只是签了一张字据，未免太轻了。我要让他把诈骗的流程走完，把这口5000万的棺材给自己定得死死的。听着，他们下午要去市房局进行网签备案。你立刻动用鼎丰集团在房产系统里的最高权限关系，给我把南区城中村顾家这套跳老柴的系统档案直接切入红色安全审查模式。不管他们找哪个窗口动用什么人脉，只要他们提交过户申请，系统界面该资产存在重大异常，延期7个工作日进行人工审查。明白，我立刻去办。我要让这块带着血的5000万肥肉就掉在他的嘴边，但他就是死活吃不进去。贪欲是会让人发疯的。当赵天觉得德能只要再等7天就会生出变数的时候，他一定会狗急跳墙。赵天宇，这7天就是你在这世上最后的倒计时了。什么叫系统异常？我们是来办理直系亲荣间的资产无偿赠与和过户的，所有的证件签字全都在这里，凭什么要卡我们7个工作日？对不起，先生，这是市局系统的最高级别风控拦截，我们基层窗口没有任何权限解除，请你们7个工作日之后再来查询结果。下一位。怎么会这样？明明只差最后鼠标点一下，那5000万的拆迁款和8套房产就彻底信顾天宇了，为什么偏偏在这个节骨眼上系统异常？天宇啊，既然人家说要等7天，那咱们就等7天吧，反正字都已经签了，跑不了的。不行，顾泽必须死，只有他彻底消失了，这个家里才再也没有人能威胁到我的地位。儿子，这里。天宇，事情办得怎么样了？那5000万到手没有？老子在地下赌场欠了人家30万的高利贷，明天要是再不还钱，他们就要剁我的手了。到手个屁！今天下午去过户，房管局的系统突然发了神经，说要延期7个工作日审核，肯定是顾泽那个杂账在暗中搞鬼。什么？还要等7天？这顾家的人也太难对付了！我们天天去闹，还在网上找了那么多人骂他，那个贾少爷脸皮怎么那么厚？还不赶紧滚蛋！他大哥护着他，他当然不肯走。只要他还在喘气，这5000万我们就拿得不安稳。夜长梦多，爸妈，我今天找你们来，就是为了彻底一绝后患。天宇，你想干什么？顾泽每天凌晨4点都会开着家里那辆破旧的冷链货车去城郊深水港进货，从深水港回城中村，外定要经过一段2公里坡度极陡的盘山公路，那段路下面就是10几米深的乱石滩，而且没有监控。爸，你不是欠了赌债吗？只要你今晚去顾家的停车场，用老虎钳把顾泽那辆货车的制动核心彻底破坏掉，等他明天早上开着车下那个斜坡的时候，控制就会彻底失忆了。只要他连人带车翻下斜坡，彻底出事，事成之后，我给你500万，不，我给你1000万，足够你下半辈子在赌场里挥霍到死。杀人？天宇，这可是掉脑袋的死罪啊！老子虽然烂赌，但这种要吃枪子的事儿……你怕什么？你个没用的废物！别人都把刀架在咱们儿子脖子上了，要抢咱们家的1000万了，你还这里磨叽什么？这叫意外车祸，你懂吗？那破车本来就年久失修，谁能查得出来是剪断的？你想想高利贷那帮人的手段，明天拿不出钱，他们真会把你活活打死。一根线不仅能还债，下半辈子还能跟着儿子吃那个喝奶吗？干了！人不为己，天诛地灭。爸，记住，剪的时候要隐蔽一点，不要完全剪连着，这样他起步的不会发现，等下到坡一踩重刹才会彻底断裂。顾总，音频和夜视录像已经同步保存至 S 级加密服务器。目标人物赵大强已经携带作案工具，正在前往顾家停车场的路上。狙击手和突击队已在停车场周围制高点就位，是否在赵大强触碰车辆时，立刻进行物理抓捕？抓捕？现在抓他，顶多算个故意毁坏财物。就算判个故意杀人未遂，在没有造成实际后果的情况下，判几年就放出来了。我要的是这极品的一家3口，整整齐齐把牢底坐穿，是不死不休的绝境。命令暗影小队撤销一切抓捕行动，让他捡。等他捡完离开后，立刻用准备好的那辆外观一模一样的同款报废冷链车，把顾泽的车神不知鬼不觉的给我换下来。他们不是喜欢看意外车祸吗？那就给他们演一场足以让他们高兴到发疯的死亡大戏。
这可是杀人啊！1000万，只要减下去，老子下半辈子就有花不完的1000万。报告顾总，目标人物已完成作案并逃离现场，蓄意谋杀的物理证据已彻底固定。收到，按计划行事，动作要快，不能惊动任何人。你们是谁？顾泽先生，顾总吩咐，从现在起，您需要强制休假3天，接下来的事情由我们接手。怎么还没消息？难道那老东西没剪断？还是顾泽今天没去进货？死了！他死了！5000万是我的了，全都是我一个人的了。顾泽，你这个抢了我18年人生的下贱野种！你一死，老东西就算再厉害，也回天乏术，系统审核不攻自破。爸妈，不好了！新闻上说顾泽哥哥的货车在盘山公路上刹车失灵，掉下悬崖了，连人带车都摔碎了。小泽，我的小泽啊！你说什么？爸妈，你们别太伤心了，这都是命啊！他通知了律师和媒体，准备下午2点在您家老宅强行召开网络直播的资产发布会，企图造成既定事实。好，很好。既然这只跳梁小丑已经把舞台搭好了，甚至连全网几千万的观众都请来了，通知红圈所的律师团，带上所有的铁证原件。今天下午，我要亲自送这极品的一家3口下地狱。家人们，今天是个极其悲痛却又极其重要的日子。就在今天早上，那个霸占了天宇18年人生的假少爷顾泽，因为做贼心虚，连夜驾车潜逃，结果在盘山公路遭遇车祸，连人带车掉下悬崖，尸骨无存。这叫什么？这就叫天理昭昭，报应不爽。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他霸占真少爷家产的恶劣行径，亲自收了他。爸妈，你们节哀顺变。哥，虽然你昨天拿刀要砍我，虽然你抢走了我18年的父爱母爱，但在我心里你依然是我哥呀。你为什么要跑？那5000万如果你真的想要，我送给你就是了。你为什么要把命搭进去啊？顾老先生、顾老太太，既然发生了这种极其不幸的意外，为了告慰逝者，也为了让生者能够安心，我建议今天当着全网2500万网友的面，顾老先生在这里签署这份唯一继承人确认证书。只要签下这个字，房管局那边即使系统延迟，这5000万和8套归属被彻底也将在法律上不可冒犯的钉顶在顾天宇先生的名下。这不仅是对真少爷的补偿，更是对全网关注此事的网友一个最终的交代。谁他妈敢来这里闹事？清朝。是。阿渊，你算什么东西？居然敢砸我的场子！你知不知道我现在正在开直播，有2500万人看着？大哥，你干什么？我是天宇啊！顾渊，你疯了！这是顾老先生自愿签署的法律文件，你这是在妨碍继承。法律？张律师，在，顾总。全网的观众以及现场的各位媒体朋友，请允许我正式介绍一下我身边这位先生的真实身份。他顾渊先生，不仅是顾家的长子，他更是资产高达1000亿的跨国财阀顶峰集团的唯一创始人兼现任董事局局主席，同时也是这次全资收购、吞并并开发这片城中村改造项目的唯一幕后最高资方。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你是包工头，你明明是个臭包工头！
赵天宇，你是不是以为顾泽死了，你就能独吞这5000万了？忘了告诉你，盘山公路的那场车祸是我一手保制的假新闻。我就是想看看你这只在臭水沟里的老鼠，在听到死讯后究竟能狂欢到什么程度。游戏结束了，现在该算算你雇凶杀人的账。放。我交代，是赵天宇给了我2万块钱的封口费，让我利用职务之便伪造了那份 DNA 亲子鉴定报告。他根本不是顾家的。假的！不是的，是他被顾源买通了，是顾源在陷害我。爸妈，你们相信我呀！别急，这只是热身。接下来让全网的观众听听你们一家3口是怎么筹划那场意外车祸的。只要他连人带车冲下悬崖，摔个粉身碎骨，这叫意外车祸，本来就年久羞羞，谁能查得出来是剪断的？好，干了！人不为己，天诛地灭！老头子，赵天宇，你这个畜生，你居然要杀我儿子！警察同志，就是他，主谋是赵天宇，一切都是他指使我们干的呀，是我被逼的。警察同志明察呀，是天宇这个小畜生说，只要顾泽死了，钱就是我们的，跟我们没关系啊。我们早年人正正想孩子都花费山上这种这种，我们坚决。就算我伪造了 DNA， 就算我要杀顾泽，那又怎么样？妈爸，我是你们的亲骨肉啊，护犊还不食子呢！你以为你真的是顾家的种吗？这张纸是18年前赵大强在动手换孩子的前一天晚上写在他家墙上那本老黄历背面的换子计划草稿，上面还清清楚楚地留着赵大强当年的指纹。18年前那个风雨交加的夜晚，赵大强趁着我妈熟睡，偷偷溜进房间，把他的儿子，也就是你和我的亲弟弟顾子调换了位置。但是极其不小的是，当年只有6岁的我并没有睡着，我蹲在阴暗的角落里，亲眼目睹了赵大强极其卑劣的作案全过程。所以我一个6岁的孩子极其安静地溜进了对门的狗窝，我亲手把我的弟弟顾泽又换了回来。其实你连个假少爷都不是，你就是一个纯种的流淌着烂赌鬼肮脏血液的令人作呕的杂碎。带走。小泽，我们的小泽啊，是我们错怪了他，可是他已经不在了。爸妈，小泽，你没死！妈，对不起你，妈不是人，你打妈吧，你骂妈吧，只要你还活着就好啊！儿子，爸对不起你，爸猪油蒙了心啊！欢迎回家，顾家二少爷。转眼已是大半年后，那个曾经嚣张跋扈的网红正义哥也和他们站在了一起。赵天宇犯故意杀人罪未遂、严重诈骗罪，数罪并罚，判处有期徒刑15年；赵大强判处有期徒刑12年；王翠花判处有期徒刑10年。那句送你妈吃牢饭，我兑现了。那句送你妈吃牢饭，我兑现了。而此刻，海皇城全景顶层办公室内，那个曾经在泥水里杀鱼的少年，终于成了这座城市耀眼的新贵。哥，谢谢你。一家人不说两家话，只要有我顾渊在，顾家的天就永远塌不下来。